来看看这些玩意儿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尺鳗吧？长成这个样子，花花绿绿的，小的时候是纯绿的，长大之后就变得有颜色了。我这个黑加仑的叶子好像被吃完了呀，看看，这是叶子都变成屎掉在下面了。这上面的也是这样的，上面的叶子也都被吃完了。也都变成屎了，掉到下边了。我好像发现了谁在吃了，这里有一个虫子，但是这个灯光下边可能大家看不太清楚。就是它，大家能看到吗？这里也有，这里也有。我的天哪，这么多大个子的虫子，怪不得我这叶子都没了，都被吃完了耶。你说我这长出来一个叶子容易吗？从一个小树枝开始长出根，又给它们培养出来叶子，都被你们几个给吃完了，养得肥肥大大的，你说对得起我吗？你们？